看直播上半天，人家都说。谢谢回复。那真的。导航啊！我要看直播上半天，都研究谁二姐呢。导航安居文化宫啊，位置在辽宁省锦州市临河区安居美食院的院内啊。这是我朋友，我姐妹的老公。这。那天咱那啥走这一天的啥的？看直播泡大肠卖没用啊！都是二姐，这玩意儿二姐。找多少钱？啊，慢走啊！给我来一个大长头。大长头。大长头。这多些的呀？没有多稀，那个这个小来小的13，人都挑大的，你挑小的，13.9。来猪头肉，来猪头肉这嘎达。哪儿？猪头。猪拱。这嘎达拱哪儿去了呢？看看啊，这块有猪头肉吗？对。猪拱这么大。啊？再修点小点儿。这个是14.3。一个肉皮。一个肉，那我吃俩吃多的。这个8，还来什么？36.2，36，切了吗？切。有咱们的电瓶车吗？这块咱别给过道挡着车出不去。有咱的电瓶车吗？这块儿那个停的是咱的电瓶车吗？那不是啊。36啊。对，36。给你挪一下。给我来一个辣的肠，一个不辣的肠。一个辣的肠，不辣的半根行不行？没有了。啊那真的没有了。微信收看36。还有这个啊，新加的这个品小肠，这个小肠。欢迎下次光临。不辣的没有了。不辣的有半根。就这一小干。对。给我来一小干肉。肉皮。太多了。这个是9.1。还来什么？26.1，26。肉皮给我切了小小。好的。那香肠的有了是吗？5香的没有了，麻辣的有。这不切是吧？回复。啊那欢迎下次光临。多半根啊。